这期视频居然还是无动乾坤，别介意别介意，也有新的体验嘛。这一次呢，我们来盘点一下无动乾坤中所有被灵动暴打的敌人，那真的是乌泱乌泱的。当然呢，这里指的是有名字的啊，没名字的死了白死。先说结论，在全书1307章中，总共惹了129个敌人，就这个数量级，你们觉得多吗？反正在整本书中呢，这些敌人呢其实可以分为三类：一被灵动打死，二被灵动打伤的，三小弟出的手。分了半天呢，重点自然是这些人都他妈挨打了，邦邦两拳呢给他们打得迷迷糊糊。其中被灵动打死的总共有54个，在总人数中呢还不到一半，而且杀人的分布呢极其均匀，从故事开始呢稳定的杀到了故事结束。不过这些人被杀的故事啊前后的区别还是挺大的，都不用看，后期被杀的这些哥们有一个算一个，都是外星人异魔的手下，有些呢就干脆是外星人的本体。这种动不动要把整个大陆血洗的怪物呢，这要是不杀也不符合国际惯例啊。其中呢包括原本的一家老小，更是从三小王呢杀到了三老王，然后干脆呢把带头的三个掌教全给杀了，基本上呢是啥都没留啊，屠了个干干净净。这其中呢还包括了异魔组织的头领三王殿、七王殿、八王殿、九王王殿、异魔皇，都是在灵动的暴力输出下被干掉的。不过这种有威胁的外星人死了还是挺好的。而前期人被杀最多的剧情呢，就是在盐城附近，也就是灵动的老家，雷家、血衣门、雪狼帮等人头铁，干不过灵动就老想着杀灵动全家，给灵动压力。设定上特别爱家族的灵动怎么会允许这种事情出现，您这不是找死吗？于是呢就痛下杀手，一级一级的杀了过去，基本上对这些势力呢是奔着灭口去的。其他被杀的比如圣光王朝的黎圣、静木、魔岩王朝的李盘、陈武，都是在错误的人面前呢装错误的逼，强者男主，这灵动能人痛下杀手，杀起来那是一点都不手软啊，斩草除根。这毕竟事关面子啊，含糊不得啊，把狠人刷到弹幕上。第二种呢是被灵动暴打了的敌人，总共有70，占这总人数的一半以上，还挺多的。对于这些敌人，灵动是没有什么深仇大恨的，而没有深仇大恨的小角色呢，一般抽一顿，男主也就顺手放过他们。比如第34章出现的在青阳镇时期谢家和雷家的小辈，这种对家族完全没有威胁的小废物呢，灵动基本上是锤一顿就算了。再比如第204章以及第210章大阳郡的狄家、柳家的家主，就为了抢一个装备挨了灵动的打，但也罪不至死。所以灵动教训了他俩之后呢，这事也就算了。至于在百朝大战中，那么多的王朝，稍微有点实力的都想在灵动这个低级位面出生的小兄弟面前当大哥，但哪来那么多大哥？谁都能当大哥，那这个男主你们来做好了。于是第497章出现的天一王朝王烈、陈窟、黑柱，都是想出场做个调停人，挨了一顿揍。然后966的代表非常典型了，名字呢都是一次性随机出来的，你说他们能有啥好下场？全文最后一个挨打的人叫周通，在第1207章出现，作为原好人阵营的周通呢，不幸被异魔控制，然后在男主绑绑两拳之后呢，给打昏迷了，堪为宗文呢勉强才救了回来。虽然这不算是正经的敌人，但至少有一段时间呢是为敌的。第三种呢被小弟打，总共有5个，基本上全文就出现过没几次，每次出现呢所占的篇幅也不长，而且基本上都是被灵动的二弟小雕打的。毕竟作为掉辈分的金手指老爷爷呢，他也算是老爷爷中的异类了，没当上师傅，反而是当上小弟。果然呀，心态年轻才是真的年轻。好嘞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可以的话呢一定要帮忙点个三连呐，谢谢大家。